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把面糊直接倒进滚烫的开水里，瞬间就是温暖入味的特色美食。河南大排档师傅来了也得竖个大拇指。这个做法呢，确实很多朋友都没见过。他做出来的汤鲜味美，而且用到的食材家家户户都有。首先200克的普通面粉加半勺盐，给它搅拌均匀，这样呢可以增加面粉的筋性。再倒入150毫升温水，用筷子搅成这样粘稠的面糊。接着烧一锅98度的开水，再把面糊直接倒进锅里，用筷子快速的搅拌打上，全程大概持续个3分钟。朋友们，我每天都在用心的分享美食，这个视频能不能点个小红心鼓励支持一下？非常感谢。搅成这样一根根的面碎，再加入切好的西红柿，搭配一点青菜叶子，最后淋锅边淋上一圈鸡蛋液，大约10几秒钟，这蛋花就飘起来了。撒上一把葱花，调味呢只需要加少许盐、鸡精，再来点香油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疙瘩汤呢，汤鲜味美，营养丰富，这面碎呢也是很筋道。早餐呢喝上2碗，真的是暖心又暖胃。喜欢的话，列收藏做起来吧。